目前起来，这一段恋爱的路好漫长，好辛苦。虽然有哭泣到想要放弃的时候，也有跟着欺负到有他的时候，可是只要在一起，就很值得他欺负，甚至很快乐。我听着你说放弃前，你那在手叮咛，要注意自己的心情。雨轻轻，我听着你睡你，你那只身靠近，为我遮住风挡着雨。一点点想哭泣，一点点想着你，你的爱很珍惜，我充满依偎着你的记忆。哦，你就像风在说话，顺着我方向，你就像海中的波对着我成长，明白你的回答，温柔的对话，爱情其实没有办法不被感动吧，我不说话。